欢迎李天柱弟兄来到我们当中。谢谢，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感谢主啊，感谢主！哇，真的今天是太兴奋了，来到永光教会，跟这么多从来没有谋面的主内的家人见面，非常的开心，好不好？我们大家一起说，今天你蒙福，我也蒙福。今天你蒙福，我也蒙福，哈利路亚！感谢主，感谢主。而且今天很特别的是，通常我出来服侍的时候，我太太都一定陪着我一起来。今天更特别的是，我母亲高龄90岁的母亲，她今天也来了，你看她这样子像90岁吗？他感谢主让他身体健康，灵魂兴盛这我觉得那都是神给我们儿女的恩典首先我都不知道从哪开始了，对，那个牧师把我的词儿都说了没关系，首先我还是要做一个自我介绍在我们演戏，我们今天不是演戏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叫李天柱，在座的有人不认识我吗？有，请举手，有是正常的，如果不认识我，没有关系这个恕你无罪但是如果你今天走出这个教会还不认识这一位我所要介绍的真正的超级巨星，那么这就是你一辈子最大的损失了。我说的就是耶稣，耶稣。不认识我那一点都没有什么，对不对？但是你生命当中、人生当中一定要认识这一位今天呢如果没有听到的，我觉得都是他们的损失这一辈子我相信神一直在等我们，神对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份计划。我们常说有一句俗话，人生如戏，戏如人生，对不对？大家都知道为什么说人生如戏人生里面是不是充满了悲欢离合充满了喜怒哀乐，充满了各种让我们超乎我们想象的一些情节，对不对？那么我们每一个人，如果人生是一出戏的话，我们每一个人其实就是我们这一个人生的戏的主角，男主角或是女主角，对不对？偶尔我们也会变成别人人生里面的配角，对不对？但是什么时候我们应该当主角，什么时候应该当配角呢？这个没有人告诉我们，对不对？好，《甄嬛传》都看过吗？同府里的那一年都看过吗？OK， 这是最近才播的好像大家对电视、对戏剧比较感兴趣一点。对自己的人生好像就比较兴趣缺缺没关系，因为戏剧之所以吸引人，因为戏剧是把人生里面的很多的精华浓缩，截取它的片段，然后把它拍摄出来的。当然，它会比较吸引人，对不对？因为它都是精华嘛，对不对？就像我们喝鸡精一样，对不对？叫你把整只鸡吃下去，你会撑死对不对？好，那谁知道一个戏里面，一个好的戏需要哪几个条件？我相信大家应该都知道。首先，一个好戏需要什么东西？好的剧本。对了，剧本，一剧之本对不对？没有剧本，什么都没有。一定要先有一个好的剧本，
然后呢，根据这个好的剧本去找好的演员来扮演里面的角色。好，除了剧本之外，演员之外，还有一个角色非常重要，没错，就是导演。戏剧的导演到处都是，对不对？以前有一个玩笑话，那个台风来的时候，那个是导演啊，千万别走到路上，为什么呢？广告招牌一砸下来，砸死3个，满街都是导演，你知道吗？曾经有一度导演这么的不值钱呐，意思是说，阿猫阿狗都可以当导演，啊，但是人生的导演是谁呢？没人知道。我们好像，我们对我们自己的人生，甚至于我们的人生的剧本，我们都没看过。我们通常看到的都是我们已经演过的，也就是我们曾经走过的那个生命。我们看到那个蛛丝马迹，这个剧本，它好像是要把我们带到某一个方向去，对不对？但是未来呢，不知道，所以我们都不知道未来何去何从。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人很容易做几件事情。第一个就是到处的求神问卜，指点迷津，对不对？找算命的，哎，你帮我算一算，我未来是怎么样？我的命格是怎么样子？我适合做什么？我适合往哪个方向去做？为什么这样子？因为大家都不知道，我们都希望从那些江湖术士他们的口中得到一点点蛛丝马迹，哎，告诉我们我们适合做什么去，然后呢，真的去往这方面去试试看。有些时候你觉得好像是对的哦，但是又不尽然完全是这样子，因为那些人虽然都是他们有一点，我觉得那是我不能完全的否认这里面他的智慧啊，或者是他的价值，有些还真的蛮准的，但是我相信没有一个江湖术士敢跟你拍胸脯保证说，你只要听我的，啊，就是平步青云，一路顺畅，从此无灾无难，没有人敢打这个包票，对不对？因为他们到底也是凡人呐。好了，那既然我们都不知道自己人生的剧本是什么，我们就这样子自导自演了，对不对？一个是寻求江湖术士这些算命的，或者是卜卦的，给我们指点方向。另外一个呢，我们就是过一天算一天，好吧？啊，一边过着，一边自己琢磨着，自己体会着，从这里面啊，再慢慢的发现到自己的生命的方向。因为一个戏来讲，它必须要有一个主题，这个主题通常就是它的名字，《甄嬛传》，对不对？《甄嬛传》说的就是甄嬛她这个从年轻的时候，小丫头进了宫里边，然后到最后啊，就是争权夺利的，怎么样，就是明争暗斗的攀爬到后来她在宫中的这个权势这个位置。那么同府里的那一年，其实他只是在概略的是说的，就是在1930几年的时候，日本侵华的那段时间，然后住在上海这个法租界的这一些人，啊，有一个地方叫同福里，他们在那一年之中发生的一些事情，其实它的原名叫《红色》。这个戏的原名叫《红色》。好了，那么它的主题，其实，每一个戏都有个主题。那我们的人生呢，是不是也有一个主题？对不对？我相信每一个人都会问自己一个问题，或者是问上天。如果我们不认识耶稣的话，
我们通常会问：我是来干什么的？我是谁？我这一辈子要做什么？我生命的目的、价值在哪里？难道就是单纯的就是生儿育女、繁衍后代？难道就是吃喝拉撒，然后我就这样过了一生吗？不会吧？我们都希望我们自己的生命有一点意义，找到我们那个生命的意义是什么。但是，我觉得能够回答这个问题的，大概少之又少。我不知道在座有没有人啊？当然，有很多的年龄比我长的、比我年长的一些长辈，可能已经知道了，已经知道了。啊，中国人讲30而立，40不惑，50知天命，对不对？60而耳顺，70而从心所欲。那么50知天命，我相信在座有很多的人已经超过50岁了，大概不知道我们自己的命是什么。我在50岁的时候，老实说，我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我是一个演员，演艺界有一种很奇妙的一种习性，就是因为大家其实真正说穿了，是对自己没有信心，对未来没有把握，以至于呢，演艺界的人很喜欢算命，很喜欢去拜这个拜那个，逢庙必拜，因为大家都知道，有很多的事情不是掌握在我们的手上。有很多的事情，我们经常在讲说“一分耕耘一分收获”，对不对？但是你在演艺界，这句话可能不是很适用。刚开始的时候，我们经常在讲说，台上1分钟，台下10年功。10年功，你想想看，你努力了10年，大概只能够在台上秀1分钟，你要花多大的精神去争取这1分钟啊？于是呢，有很多人说觉得这样太累了，我们还是走点捷径好了。不知道有没有捷径？如果有的话，哎，大家修波起来啊，互相传递一下信息。于是呢，我也跟很多的人一样，逢庙必拜，从观音到妈祖，到如来佛，到阿弥陀佛，然后到关公，到济公，到18王公，啊，到狗爷，对不对？还到虎爷。演艺界最喜欢拜的是什么？3太子，对不对？4面佛，大家都说，哎呦，这个很灵啊，很灵啊。哎，我们也是知道的就要去拜，不是说真的很相信他，而是说就怕没有拜得罪了他，你知道吗？我们讲说，阎王易见，小鬼难缠呐，对不对？那个小人呢，成事不足，败事有余，你千万不要得罪小人。那于是，在这样的其实是一种惧怕的、恐惧的心理之下，哎，什么都拜，生怕错过一个。而且大家就说嘛，550波比嘛，对不对？啊，有拜就有保佑嘛。但是真的有保佑吗？我在家里面我自己弄了一个这个，就花了3000块钱买了一个雕刻的一个偶像，就到家里面供在家里面，地藏王，哇，人家说哇，你家里面供这个东西，人家都是供的正神，你这个是有一点这个偏呐啊，有点阴呢。我说我不怕，啊，我说我这个人很洋气，啊，我可以镇得住，我还镇住他呢。
他说地藏王是管阴间的事情啊。我说我不管，因为什么我会供这个地藏王呢？没有别的，其实我只是为了要与众不同。我这个人生来就是这样子，小时候个性啊就比较孤傲一点，我喜欢跟别人不一样啊。你们什么供的什么财神啊、土地公啊，什么东西啊，太俗气了，对不对？我供一个地藏王，人家说这个地藏王那个气度恢宏啊，有2句话，我觉得这2句话跟我的这个性情啊是蛮契合的。什么地狱不空，誓不成佛，这个众生度尽，方证菩提。哇，好恢宏的气度，我觉得这是我应该要效法的，你知道吗？我还度别人呢，天晓得，我连我自己都度不了。每天跟他求烧很好的香。人家说要走好运，那要烧好香嘛，对不对？所以香都是最好的。烧好香，然后求什么东西？我说，求财求名，太俗气了，我不求这个东西，我求的是智慧，啊，求你给我更高的智慧，更大的能力，干什么呢？去帮助更多的人。天晓得，我连我自己都帮不了，我还帮别人呢，就这样子啊，拜了也10几年了。拜完下来呢，他还是他，我还是我，只是他经常被他就是我看的那个偶像被我的那个香熏得越来越黑了，我口袋里越来越扁了，你说有没有平安？那个时候觉得我好像是没有事嘛，我们讲说。没有事就是平安，对不对？可是老实说，那个平安是表面的，我心里面没有平安，我心里面其实是充满了惶恐、忧虑，充满了不确定。为什么？因为我想想，我已经年近半百了，我还能做什么？我这一辈子的这个人生的黄金时期已经过了，接下来就是走下坡了，对不对？就算是咸鱼翻身嘛，我也得咸一回啊。我连咸都不咸。然后就在那个时候，有一对夫妻来找我们。这对夫妻是我跟我太太的好朋友，他们一见面了就很高兴，很久没见面了嘛，就跟我说，这个太太这是夫妻的太太叫 Maggie 就做了一个异梦，梦里面呢，神很清楚的跟他讲说，一定要把我跟我太太找回到神的国度。我说你那是什么神？他说耶稣。耶稣我当然知道啊，对不对？可是耶稣好像很冷门嘛。最热门的就是什么3太子啊、4面佛啊、什么18王公啊，对不对？大家都去拜，拜完了以后要请个福回来。我说没有听说过求耶稣什么东西啊？说耶稣很灵哦，你去拜耶稣。我说，而且耶稣，因为我父亲跟我姐姐他们很早就移民到美国去，其实他们很早就认识神了。很早就信主了，而且他们也经常的就会打电话回来跟我传福音。那个时候还没有什么 Line 呀，有微信啊，那个 IG 啊这些东西没有，全部都用打这个国际电话、越洋电话的。他们是轮流打，因为电话费贵嘛，跟我传福音，叫我信主。说破了大天，我就是不信。我觉得他们那个口才也不行了。辩论辩不过我，因为我跟他们讲说，美国是一个高度自由的国家，对不对？这个信仰自由，信仰是个人的权利，你怎么可以勉强我去接受你的信仰呢？对不对？这在美国我可以告你，
然后他们就说了各种的理由，说我那个拜是迷信呐、是那个拜这个是不好的啊，是假神什么。我说你凭什么告诉我说我拜的是假的，你拜的是真的，对不对？经常在电话两头啊吵得面红耳赤，虽然我看不到他的脸呐、对不对？起码我自己知道，我是就是横眉竖眼的啊。然后有一次我还跟我姐姐讲说，是不是因为我们的信仰不一样，我们连家人都做不成了？那就不要来往了，是不是？哎，那一段时间他们果然没有再来骚扰我。但是有一些事情我不知道的是，这我也不能阻止他们，他们不停地为我信主在祷告。好了，这对夫妻来跟我讲说，哎，神要把我找回到他的国度里面去。我听起来我觉得有点荒谬，对不对？你做梦关我什么事情？对不对？叫我回到跟你一起信。我说我已经有我的信仰啦。他说啊，没有关系，反正有这么一件事情。然后呢，那一段时间两家来往的非常频繁。有一次到我们家来，哎，带了几个朋友一起来，一介绍之下，我才知道哦，原来是同一个教会的弟兄姐妹，来者何意？哎，不言可喻，大家心知肚明。于是我就开门见山的就跟他们说，我们交朋友就好啊，哎，不谈信仰，可以吗？彼此尊重，井水别犯河水啊！再加上他们还带了那个 organ 到我们家来，这是要干嘛？亲门踏户啊！当然，我为了表示我是没有这个门户之见的，我是开通的，我是开明的啊。我是百无禁忌的，我就跟他们讲说，你们随便在我们家做什么都可以啊，反正，没有禁忌啊，我还是我，你们动摇不了我的信仰的。我自己以为，于是呢，他们真的就在我们家是3层楼啊，这个3层楼，1楼是客厅，2楼是卧室，3楼呢是我弄的一个小佛堂，我就一个人跑到小佛堂里面去了。然后他们在底下又唱诗歌又敬拜的，我在楼上当然听得到啊，对不对？我觉得哎呀好热闹，很想参加他们，但是拉不下面子，你知道吗？就一直在你们上面等着，自己搞孤僻啊。然后他们要走的时候，我就下来送客，我就来送他们，他们就说，哎，朱哥，因为我年纪比较大一点嘛。他们就说有没有什么事情我们可以为你祷告？我想了一下，哎，正好那段时间呢，我要第一次要进大陆去拍戏，有很多工作上面的事情啊，因为都不确定嘛，从来没有合作过，不知道在那边的拍戏的那个状态是什么样子，而且一些酬劳也不是很清楚，我就把我担心的一些事情呢跟他们说。于是呢，他们就一个一个开口为我祷告。哎，祷告完了，我就觉得哎，心里面好像有一股暖流，觉得很舒服啊，感觉蛮好的。我也不知道哪一根筋不对了，我就跟他们说了一句话，说：“那我也替你们祷告好了。”因为我这个人我不喜欢欠人家人情，你知道吗？什么债都好还，这个人情债难还。逮到机会要赶快还。他们说好，他们一说，那我就后悔了。问题是因为我完全不知道怎么祷告，我也不知道祷告是用什么样的形式，对不对？后来我才知道，祷告没有任何的形式，我们只要用心灵跟诚实去祷告就好了。那时候我的观念认为说，祷告其实也就是一些祝福的话嘛，对不对？祝福谁不会呀？在戏里面那这样台词儿太多了，对不对？祝你早生贵子，祝你这个突飞猛进，祝你财源广进，祝你青春永驻啊，永远年轻。这些话，这个吉祥话，这个信手拈来。但是我们要看对象，对不对？你不能跟一个大男生说祝你那个
这个早生贵子，对呀，人家老太太呢，祝你这个学业突飞猛进，要送给人家礼物要送合适的嘛，对不对？祝福也是一样。好了，我就一个一个，因为他们是一个个开口的嘛，我就一个一个还给他们。我就第一个就是那个 Maggie， 我就，我在想要送什么样的祝福给他。想着想着，奇怪，我第一次心口不一啊，就是我脑子还没想好，嘴巴已经开始说话了。我说的话是，主耶稣要你回到教会去。奇怪，我怎么会说这样的话？我说等一下，对不起啊，我还没想好，他们说你不要停，继续，还要继续呀。奇怪的是，我一说这个话，那个 Maggie 那个眼泪哗掉下来了，好像真的她的委屈，被人安慰了一样。她就说阿门。我说怎么回事啊？她说等一下再跟你解释。然后我就第二个也是一个姐妹，我记得我跟她说的是，主耶稣知道你心里面的压力，叫你不要担心，主耶稣都知道。我一说完，那个姐妹也掉眼泪了。更奇怪的是，我也开始掉眼泪了。我在莫名其妙感动什么东西，我也不知道。然后就说着，然后他们就说你继续。然后我就接二连三把那6、7个人的那个心事全部都说出来了。奇怪，这里面还有一些人我根本不认识的。然后每说一个，每个人就说阿门阿门阿门。我有一点被这个状况有一点吓到了。我说这怎么回事啊？他们就说，刚才这个叫做圣灵充满。什么意思？就是神的灵到你身上来，借你的口跟我们说话。我说借我的口，这样的情形我见过，在一些宫庙里面，一些那个乩童可以挡啊洗字对不对？我想很多人都看过嘛。那个乩童起乩的时候是不是这样子？可是那个是在一个很精神恍惚的状态之下，对不对？而且他说的话是语焉不详的，你也听不懂他到底在讲什么东西。我是清清楚楚的，就眼睁睁的就看着自己的嘴巴不由自主的说出这样的话来。然后他们就说，这表示神要使用你。神要使用我。我说我已经说了，我有我的信仰，我有我的神呐，对不对？我又不信他，那他要怎么样使用我？他说可能就是因为你不相信他，他就用这样的方式让你感受到他是真实的存在。这样子然后他们就说，如果你愿意的话，你可以把你生命的主权交给这个主耶稣，让他来为你的生命负责。我一听这个话，蛮动人的。为什么呢？我们都知道生命它是一个重担呐，对不对？而且我们年龄越大，越觉得担子重，越来越担不住那个担子了。如果有一个人能够为我们的生命负责，那倒挺好的，我就乐得轻松啦。我一直觉得不公平，很苦。我到了50岁了，我想一想，我人生已经半百了。人生的戏，如果它是一场戏，我上半场已经演完了。这上半场演什么东西？不知所云。可能外面人家很多人在看我说李天柱还不错小有名气呀，但是我到底有什么意义，有什么价值？不知道，我完全不知道。我甚至于我们不要讲意义价值好了，我们讲现实一点，我连一栋自己的房子都没有。我刚刚说的那个3层楼的房子，对不起，那是租的，而且经常的好几个月缴不出房租来。但是这些事情我不能跟别人说，只有我一些好朋友、自己家人知道，甚至于有些时候家人我还得瞒着他们。现在我敢说，
不是因为我有了房子，而是说我有了耶稣。我觉得这些事情对我来说已经不是一件事情了。但是在那个时候，我相信有很多演艺界的人跟我一样，这个事情是很难以启齿的事情，很难以启齿。50岁了，连一栋自己的房子都没有，我还在租别人的房子，有时候还付不起房租。然后以后的日子，我自己一个人都无所谓。有了老婆有女儿了，他们怎么办？我想了一下，这人生的上半场真的是杂乱无章、不知所云、一事无成，大概可以用这几句话来形容。那曾经老实说，也想算了，我不要负，这太累了嘛，我不要负这个责任行不行？于是呢就逃避。逃避的方式有很多，喝酒、赌博，你知道吗？但是到最后没有办法，你不可能24小时或者是一辈子都在逃，你一定要回过头来面对自己的人生。面对的时候又是真的无力负担，所以在这个时候，我就做了一个决定，好吧，我就试试看，我试试看，如果这个神是真的，那么我就当做是买彩券一样嘛，我就凹中了，对不对？凹他一把，凹不中的话，反正我也没什么损失的啦，对不对？好，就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开始走进教会。走进教会第一件事情，听着唱诗歌。每一次一唱诗歌，就会热泪盈眶，忍不住。那个不知道是什么，那诗歌里面好像跟我也没有多大的关系嘛，都是在赞美神的，神多伟大，多信实，对不对？但是为什么我会感动掉眼泪呢？后来才发现，原来每一位弟兄姐妹都有这样的经历，对不对？那个后来牧师才跟我们说，这叫这个圣灵的医治释放。所以每一次你看，我们从教会回家的时候，是不是每一个人都是一派轻松，对不对？因为我们在教会的时候，我们在唱诗歌、在敬拜、跟神亲近的时候，圣灵就在我们里面做清洗、洁净的工作，清洗我们里面。所以，我经常觉得说，那个我们的教会好像是一个洗车场一样，啊，对，每一个人就是脏兮兮的进来，然后清洁溜溜的出去，干干净净，对不对？清清爽爽，然后闻起来也好闻，直到过一个礼拜的污染，然后我们又来了，对不对？对，我每一次去教会的时候，一唱诗歌，就会触动我们的心。然后一次又一次的这样子医治释放了以后呢，不知不觉，你就会发现到自己里面的喜乐越来越多了。我相信我们每一个人的内心里面其实五味杂陈，对不对？我们生命当中累积了太多的劳苦愁烦，太多的这些苦毒了。这些苦毒我们没有经过医治释放，一直放在心里面，它在我们的心池里面，它会发酵。发酵的结果，到最后有些时候它就会爆炸，就像有一些垃圾堆了太久会产生什么沼气，它会爆炸的。那么好，这时候我才知道为什么我以前每一次一喝了酒以后，人家说这个人呢，平常都好，一喝了酒，就是变了一个人了，完全变了一个人，连我自己都会吓一跳，做出一些不敢想象的一些事情，你知道吗？我才知道，原来我这里面有那么多的苦毒。
最明显的一次是，这一次内又不一样了。有一次，刚才那个亚拿跟亚伦，他们两位在唱这个他们自己创作的歌的时候，我非常有同感。在一个圣诞节的晚上，在教会里面，各位想想看，圣诞节的时候是不是都是充满了欢乐的气氛，对不对？可是那一天我在教会里面，我听了圣诞诗歌，我居然嚎啕大哭，嚎啕大哭。我也控制不住，我不知道为什么，一直哭一直哭。我感受到一种前所未有的一种孤寂、悲凉感，然后就哭了。哭的到最后，人家所有人都跑来安慰我，以为我受了什么打击呢？那我太太也说不出来，他们都以为说是他给我什么刺激了是，然后都去问他，他就赶快躲起来了，他也解释不清。到最后，好不容易我平息下来，我才能够跟大家说，我在那一刻感受到为什么圣诞节会让我们想哭。我感受到，我觉得那个孤寂感不是在这个地上有的，不是人可以有的，那是主耶稣让我感受到，在2000多年前，他降生在这个世界上的时候，他的心情。你想想看，没有人，没有一个人认识他，除了一些先知，对不对？没有一个人可以帮得了他，他还要带领他的子民回到天国，回到神的国度。他要面对这么的重重的一些障碍、拦阻、凶险，他要面对到他都知道，然而他没有逃避。我就在那一刻感受到从神来的那个他的感受与1/1000。我相信，如果我是完全的是感受到主耶稣他的心情，我承受不了。我想我大概只感受到1/1000，我已经哭得不行了。从那一刻，我知道主对我有一个呼召，我就跟神祷告，我说：主啊，我不知道我能做什么，但是我愿意，我愿意，我能够想象得到的就是我愿意去做见证，去传福音。我虽然是这样想，但是我们做见证一定要经历神嘛，经历神的作为，对不对？神在我身上有什么作为呢？我虽然在2006年信主了，但是我信主以后，我的生活并没有比较好一点。老实说，还是经常的寅吃卯粮啊，经常的是入不敷出，因为演艺界就是这样子，你没有通告，对不起就没有收入，更何况我那时候已经50岁了，50岁了，我能够演出的机会也比较少。于是有一天，我就跟神哭诉，跟神祷告，我说：主啊，你没有恩待我，你为什么不恩待我？你不公平。我们都用我们的心思意念去判断神的作为，对不对？那时候我也是这样子，就像孩子跟父亲在撒野一样。爸爸你不对，爸爸你不公平，你这样做不好，我不高兴。我也是这样子，我跟神祷告，我说：你看，我这么愿意，我愿意去传你的福音，传你的名，愿意做你的事工，但是你为什么不恩待我？我到现在我还是没有自己的房子啊。为什么？我现在，你看我不是要大富大贵，但是我的生活都这么不济了，我怎么去做你的见证？我怎么去传你的福音？我说话还有说服力吗？我哭了1个小时。
然后1个小时以后，我的电话响了。电话那边是我一个朋友，一个导演，打电话来说：“哎，你最近在干什么？”我说：“没有啊，就是大量的喝水。”啊？喝水干嘛？我说我太闲了。哦，那他说正好我有一个戏，我要到那个广西南宁去拍，你想不想去啊？我说我太想了。说所有人都跟我讲说你应该到大陆去发展的，你为什么没去呢？我说我也不知道，没有人找我啊。于是我就跟这个导演说，我说我觉得我需要一个经纪人呢，帮我处理这些事情。他说那正好晚上我们碰面，有一个人你跟他聊一下。这个人后来就是带着我去面试《甄嬛传》的我的经纪人，多奇妙！1个小时，对不对？我跟神哭诉了1个小时以后，哎，我电话响了。啊，你在想说，这个神是不是有一点有一点喜欢捉弄人呐？一定要我哭成这个样子了，你才出手？你是不是有一点虐待狂 ？No， 后来我想不是。如果我没有做这样的祷告，如果我没有跟他哭诉，如果这一切就自然的发生了，我不会认为这是神为我预备的。你知道吗？我会想说，哎，你们总算想到我了，还是说，我的看样子我以前的表现还不错啊，大家还没有把我忘记，或者是说轮也该轮到我了吧？我们就不会把这个荣耀，把这件事情归功于我们的神。神就是要这样子。那意思是说，我们太忽略他了。其实生命当中，我们讲说人生这场戏，其实神无时无刻不在我们身边。他在每一件事情上面，他都在保守看顾。因为他不能用那个人的形象，如果他真的用一个声音告诉你，你会吓死。他说：“我跟你讲说他经常的在你耳朵旁边跟你讲话，你会变成神经病，你会怀疑你自己，我有病是不是？对不对？因为他不能用一个真正的，圣经里面在讲说，我们没有一个人可以用我们的肉身去见神。你看那个大祭司要进那个至圣所的时候，他还得先祷告，然后腿上拴那个绳子，就怕自己有一点点不洁净，被神击杀了，对不对？所以到时候如果死的话，被人家拖出来。所以，但是神爱我们，这是我们可以确定的。虽然我们看不到、听不到、摸不到，但是它是存在的，就像风。你说风在哪里？哎，我们都感觉到风了，对不对？就像这个地心引力，为什么我们跳上去一定会掉下来？我们知道它存在的，但是它看不到，我们听不到它，摸也摸不着。你能说它不存在吗？它是真实的存在，而且影响我们每一个人。神就是那个爱，你说爱在哪里？爱在这里，把心挖开来，看不到，但是我们都知道，都有爱，因为我们爱，因为神先爱我们。如果我们没有感受这个爱，我们没有能力去爱别人的。以前不知道这些道理。好了，然后《甄嬛传》，对不对？大家最想听了，哦，因为我这个人从小骄傲悖逆。为什么骄傲悖逆？其实我自己觉得，想一想，我有什么好骄傲的？我没有才智过人，我也没有说长得多英俊挺拔，对不对？为什么骄傲？我觉得多少跟我的自卑有关系。
因为我从小是在一个单亲的家庭长大的，我母亲在我3岁的时候跟我父亲他们2个离婚了，那是在60年前，我今年63了啊。在那个年代，老实说，这样的家庭出来的小孩，多少受人歧视。就算没有歧视吧，你也经常会听到一些冷言冷语。那么，于是从小我的心灵里面就有一股不知道莫名其妙的，把那个自卑、抬不起头来的因为我不能一直抬不起头来，于是我就勉强我自己一定要壮大，一定要壮大，要不然我就会被他们给吞了。于是呢，久而久之，再加上你看我的名字叫天柱啊，对不对？我不能对不起这个名字啊，对不对？什么叫天柱？就顶天立地的男子汉嘛。啊，尤其我爸还跟我讲说，你要做一个这个宁折不屈的男儿。什么叫宁折不屈？在我身上，我的解读就是打死都不退，你知道吗？你折断了，但是不能弯。我折断可以，不能弯，不能弯曲。我的解释，按照字面很简单的解读就是这样子。所以呢，从小到大也吃了很多的亏，因为别人都跑了，就是我没跑，一个人在那边，哎，被好多人在，我们叫克难犯，啊，就感谢主，虽然是这样子，我还是这样子过来了，神一路保守。那，哎，我怎么会讲到这个的哈？好，《甄嬛传》对，因为神要对付我的骄傲，我的老我，然后我去见了那个导演，导演一见到我，啊，你好，你好，那个经纪人是这样介绍我的，导演，这是我们台湾的金钟奖影帝，啊，哦，导演郑晓龙，很棒的一个导演啊，大导演。其实我很早就听说过他，也看过他一些作品。人就是很和气，说哦，刚走一位影后，又来一位影帝啊，北京人啊，他也没说什么不好，可是你怎么就觉得他这个话听得越听越不是滋味儿，啊，刚走一位影后，又来一位影帝啊。因为在我前面去面试的就是那个田丽啊，我们同一家经纪公司的，田丽不是得过金钟奖吗？啊，他说那个影后刚走，又来一位影帝，我马上就跟这个导演说，我说这个金钟奖啊，就是不过就是我在工作上面这个影视工作上面的一个记录啊，在内地来说不是一回事儿啊，那我对内地来说就是一张白纸，如果导演愿意的话，就把我当作是一张白纸来用用看。导演点点头，然后就问了一些问题，然后第一个问题就是说，因为那是清装戏嘛，就问我头发能剃吗？我说当然可以，头发本来就不属于演员的，哦，是属于角色的，啊，我喜欢你这心态，导演说我的心态很好，那个经纪人一直在旁边，我们柱哥最敬业了哈，然后闲话家常聊了一些，然后到最后呢就看了一下他身后的墙壁，墙壁上面贴满了照片，什么照片呢？都是来应征角色的那些各经纪公司来推荐的人选，贴满了照片，就是上200-300张都有。那当然还有这个每一个这个戏剧中角色的名字在上面，看了一下，我看就苏培盛吧。哇，那个我经纪人马上就眼睛瞪得好大，嘴巴张得好大，我就看着他，然后他一直跟我使眼色，我也不懂什么意思啊。
然后后来就说了一些话就出来了。一出了房间以后，经纪人就跟我讲说：“柱哥，你知道吗？主耶稣真的好爱你呀！”我说：“为什么？”他说：“你知道吗？《甄嬛传》里面除了甄嬛跟皇帝之外，戏最多的就是苏培盛了。”我说：“哇，哈利路亚，感谢主啊！”然后就很高兴，就带着我去，赶快，事不宜迟，赶快签约嘛，对不对？免得人家夜长梦多，就改变主意怎么办？对吧？赶快把约签下来。好了，就签约，签完约了以后，带我去定妆，量服装，然后量完了以后呢，哎，对，哎，都知道哈，要定妆，因为清妆戏要剃头啊，对不对？那头发要不要剃了？反正要剃了，对不对？好吧，剃了就剃了，也造成这个既定的事实，对不对？免得你们后悔啊。好，就先把头发剃了，剃完头了，给我拿了一套剧本给我，然后我就回到房间里面去看，赶快看呐、哎，奇怪，这每一个这个戏是不少啊，经常一翻开来都是苏培盛，哎，经常出现苏培盛，但是怎么都没词儿啊？啊，这边有一句，这，再翻2页，哎，这一句比较长一点，奴才遵旨。我想完蛋了，我接了一个龙套。龙套的角色以前是跑过的，刚出道的时候啊，怎么我现在已经50几了，从影30年了，还让我来跑龙套啊？啊？这个事情如果传回到台湾，这观众会怎么想啊？啊？台湾的金钟影帝跑到大陆伺候皇帝，哎呀，怎么办？但是反悔来不及了，约都签了，头也剃了，哎，大家都知道啊。哎呀，那怎么办？好了，那就是硬着头皮演吧，对不对？哎，我在想说，好，既然你们看不到我的活儿，就是我所谓的这个艺术方面，对不对？我让你们看看我的态度。你看不到我的专业的表现，我可以另外表现另外一个专业，就是敬业的态度，让你们看看台湾的演员是怎么样子，啊，我们怎么面对工作的，要求自己，严格的要求自己，绝对不能迟到，然后绝对不在现场拿剧本，你知道剧本一定是前一天背好的，虽然我没多少词儿可以背了，但是。人家的戏你也得看，你得在状况内呀，你不能说人家说的是城门楼，你是说的是火车头，对不对？所以你得看得很清楚啊，适时的要反应。虽然后来我才知道，其实大家都认为说那个词儿多的那个戏好演，对不对？那词儿少的那个戏，那才叫真正的戏呀。没什么词儿，但是有反应。戏都在这些东西、这些事情上面，而不在你的话语上面。话语是最后出现的一个表态，一个宣誓。其实所有的态度，在话语之前都已经完成了。这些是比较专业一点的哈，我相信哎，各位应该都听得懂，啊，表示你们够专业啊。那在这一段时间，那我既然在戏里面表现的机会不多，我就想说戏外我可以传福音。于是呢，我就招了一帮的小太监，因为我是大太监嘛，一帮的小太监，还有一些宫女啊那些哈，那些嫔妃啊，当然他们有各自的生活，我们就不去打扰人家。但是你不要小看这些宫女啊、太监，其实我认为后宫里面真正的主角应该是这些人，因为他们一辈子生活在这里边，他们才应该是真正的主人。所以我就跟他们，这些演员那他们叫跟组演员，经常的跟他们一起
聚会呀然后他们也很乐意在我身边，因为为什么呢？我经常从台湾带了一些好吃的零食去给他们吃，他们就哎呀吃的都觉得很好，然后跟他们分享一下台湾的经验。那最重要的是到最后呢，我就跟他们介绍我认识的耶稣，甚至于有几个我还我自己为他们施洗，带他们决志，为他们施洗。那到现在还有几个还一直在跟我联络的，他们在认识了耶稣以后，生命也有很大的一个翻转，然后尽管如此，我们还是有一些老我在里边，你知道吗？演员没有戏演，然后老去跑龙套，你总会觉得有点别扭。再加上又得过金钟奖，反而是一种，我们讲说什么累包，对不对？反正是这个偶包，对，偶像的包袱。就我不把自己当偶像，可是，我们也有这样的包袱，总觉得说我已经有一些什么样的成就了，还干嘛让我做这样的事情啊？于是心情很无助，很难过。有一天呢，难过还是要过呀，每天还是要准备第二天的工作。那我有一天正在准备的时候，我就从通告单上面发现了一件事情。这个通告单呢，上面是有第二天准备要拍摄的场次，大概10几20场，哪一集哪一场，然后里面的角色有什么人，角色底下是写的是演员的名字，然后呢，这里面是什么场景用什么样的灯光，用什么样的妆，需要什么道具，什么布景，种种的这个戏剧里面需要的一些元素，全部在一张表格里面，我们叫通告单。然后我就看着看着就发现到一件很有趣的一件事情，《甄嬛传》的角色不是很多吗？每天要拍摄大概就是20、30个，我就发现到所有的角色都是职衔，它上面写的都是职衔，或者是绰号，没有一个角色是有名有姓的，唯独一个角色，每一天就是那3个字。苏培盛，对了，对，这个时候绝对不可能是别人，对不对？苏培盛，哎，我觉得蛮有意思的，正在想这是什么意思啊？哎，想着，我觉得那是圣灵光照，圣灵的启示。那3个字好像就从那个纸上面浮起来一样，在我眼前，我就看到苏，很自然的我就联想到耶稣。培养、训练的意思，对不对？培育的意思。这个圣呢，哎，更奇妙了。圣这时候在我眼前分成2个字：成敏。耶稣要培养我成为他合用的器皿。哇！当我想到这个时候，我恍然大悟，我马上跪在地上，热泪盈眶的，我跟主说：“我说主啊，我愿意，但是我不知道我能做什么。”在那一瞬间，我突然明白为什么神要我来演这个角色。各位，你想一下，一个太监，他是一个身体有残缺的人，他是一个没有自我的人。他的体态永远是这个样子。他在称呼这个后宫的那里面的每一个什么嫔妃的时候，甚至是一个这个职位这个位分非常低的那些宫女，他都要说小主，对不对？他自称奴才，他是一个奴仆的心。原来神要借着这个角色来操练我，让我成为一个谦卑顺服的人。而我这一辈子，
我最欠缺的就是这2件事情：谦卑跟顺服。我从小就骄傲自大，从小就骄傲自大，也不知道为什么啊。其实后来原因我自己也知道了。我必须要把我自己倒空。如果我是一个要成为神可用的器皿的话，我是不是一定要先把我，如果那个器皿我们把它，一个杯子它就是一个器皿，一个盘子也是，我一定要先把这个杯盘里面的东西倒掉，原来里面装的东西倒掉，那些五味杂陈的那些垃圾，或者是不洁净的东西要倒掉，然后清洗干净，我才能够为神所用。然而我在我里面最多的就是我的老我，我的自我，自我太强烈。曾经我被很多的人说过，我的自我意识太强，太自以为是了。哦，但是想改，老实说很难。结果神就用这样的方式，我说我愿意，虽然也觉得很委屈呀，但是我愿意顺服，我愿意顺服。那我虽然这样做了，老实说，我心里面还是在想说，哎呀，主啊，我就把它当作是一个操练好了，或是一个磨练，啊，这个戏最好不要到台湾去演。为什么呢？因为我怕台湾的观众看到我们的金钟影帝跑到大陆去，这么卑躬屈膝的去伺候人家，我怕观众看了情何以堪。然而，我们的神做事情就是这么的奇妙可畏，你知道吗？2年以后，这个戏在大陆已经播了，非常的红。2年以后，不如我所愿的这个戏，在台湾也演了。但是出乎我意料的是，这个戏不但是火了，这个戏火了很多的角色，很多的演员，我是其中一个，甚至于还在网络上被评选为最爷们儿的一个角色。当然，这是我始料未及的，完全没有想到，这么一个绿叶的角色吧，我觉得我只是很尽忠职守的把它演完了，但是神的祝福就来了，就因为这样的一个角色，让我的知名度在台湾，在中国大陆，一下子就散播开来了。所以有很多的制片人看了这个戏的以后，就会来找我，所以我顺服了，那个祝福就来了。然后接下来，神还在继续的使用我。我没想到的是，10年以后，就是在得了第一次金钟奖以后，我想我第一次得金钟奖的经历，有很多人都知道，神在半年前都告诉我了。10年以后，金钟奖了。这一次神没有告诉我说你会得金钟奖哦，没有。我那时候还在中国大陆在拍戏，在横店，然后我就在想说，这一次既然没有神的应许，我就不回去了，免得影响工作。而且老实说，我得自己请假，自掏腰包买机票回去，对不对？然后就想说不要回去了，但是一转念，圣灵又提醒我，圣灵说，如果你又得奖，不是正好又有机会上台为神发声吗？我说对呀，我怎么没想到这个呢？得不得奖，不是我说了算的，对不对？一切都是神在掌权呐，我怎么知道神不会让我得奖？对不对？于是，好，我马上跟剧组请假，订了机票回台湾，那是前一天。然后一回去，当然
我们要有所准备啊，万一要上台怎么办，对不对？洋洋洒洒的写了很多的那个得奖感言，然后我自己觉得还不错，我还念给经纪人听，我说你觉得怎么样？他说哎呀，才情并茂啊。然后呢，这里面也有一些这个，有一点像那个打油诗一样啊。然后当然我知道到最后我们还是要把我们的主题福音要放在这里面，对不对？说把兴旺爱也放进去了，但是前面的有一段，有一些，后来我祷告的时候，圣灵提醒我说，这个得奖感言并不好，因为这里面有一些批评论断，啊，批评论断并不好。那我想，如果有批评论断不好，那我用什么样的方式呢？换一个，又怕来不及，写不出来了，我干脆用祷告好了。祷告为谁祷告？为台湾祷告怎么样？哎，对呀，台湾有太多的事情需要我们去祷告，求神来保守的。但是如果真是这样子的话，大概一晚上那个我的祷告都不会结束，时间有限，所以呢，我就在想说，用什么？偏偏就在连续2天。24小时之内，我连续看到2次有关主导文这样子的一部影片，就是一个女的演员，她演的一个独幕剧，就是叫主导文。她刚开始坐下来要跟神祷告的时候，神就回应她说 ：“Yes, my dear。”啊，她那个是一个美国的一个女演员，她在说：“我们在天上的父。”神就回应她了。他以为旁边有人在听，他说谁呀？然后他又开口重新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孩子我在这里。他以为别人在吵他，在捉弄他，他说不要吵好不好？我要祷告。就是有关这么的一部影片。后来我就想说，我何不就用耶稣的祷告？耶稣的祷告是最全面的，而且那个时间刚好，不长不短，对不对？我可以在1分钟之内把它讲完，言简意赅呀。然后正在想着想着，突然台上有人在讲我的名字了，这才意识到，原来我那个奖项要开始颁奖了。这一切就像梦一样。然后呢，我就等，我看是不是。果然，得奖的是李天柱，他又来了，他又来了。我就像梦一样的，我就走上去，也不容我多想。我觉得圣灵的带领就是很奇怪，就是我们有一点如痴如醉的感觉，我们自主性不是那么强，不是那么清楚，就是迷迷糊糊的就被带上去了。带上台了以后，我自己也不知道说了一些什么东西，当然要铺垫一些东西，然后大概说了一些话，我就用主导文当我的得奖感言。更奇妙的是，我觉得这一切都是神的带领。在会后，有一个媒体的群访，就问我说：“你为什么会想要用祷告来代替你的得奖感言？”我说：“我觉得台湾有太多的事情需要祷告，所以我想用这样的祷告来祝福台湾，跟这片土地上面的人。”然后他们就更进一步的问我说：“你觉得台湾有什么问题呀？”我说：“难道你们都看不出来吗？毒品的问题，人跟人之间的那个仇恨，然后你不觉得这个社会越来越不安定吗？充满了乱象，还有一些同性恋的问题。”我在讲前面这些问题的时候，都没有人作声。我一讲同性恋的时候，我就听到媒体当中就是有10几20个记者，里面就有一个用一个非常，你听起来就是很挑衅的声音，就问说：“同性恋怎么了？”我一定睛一看，
这位大概就是个同志，啊，我说同性恋基本上它是违反自然的，啊，就是跟我的信仰是冲突的。这在圣经里面讲，这是被神不喜悦的，甚至于被咒诅的。而且同性恋不会有后代，它的结果如果都是这样子的话，它的结果就是造成人类的灭绝，很简单的一个逻辑嘛，对不对？然后，大家就开始振笔疾书啊，赶快写啊，然后录啊。第二天，这个各大媒体、报章、杂志，然后这个电子媒体上面一片挞伐攻击，我这才知道，原来台湾已经堕落到这样的地步了。你知道吗？我个人的安危、个人的声誉，我完全不在乎，我是在想说，什么时候我们的台湾已经变成这样子了？我们已经不知不觉的被温水煮青蛙呀，你知道吗？我对于同性恋的人，我还是充满了爱的，因为我在我的身边，在我的生活的周边，有一些朋友、亲人都是。但是，我必须要说，这件事情是错的，是错的，我们不得已，我们必须要接受。所有的人，那媒体记者问我，第二天的时候，他认为说我又没什么要再解释的。我说我没有什么好解释的，错就是错，对就是对，真理是没有模糊地带。这件事情是没有什么可以商量的。我说如果你们还要再问，我的答案还是一样的。不要想从我这里面多一个字少一个字，我的态度不会改变，因为我认定我的信仰就是这样子的。凡是不蒙神喜悦的事情，我们一概不接受，一概不接受。好，那个攻击挞伐网络上面的铺天盖地，感谢主，我从来不看这些东西，所以他们伤不了我。而且就算是这样子，感谢主，我是站在神这边的，我是站在真理这边的。我不看人，我不是要讨人的喜悦，我要得神的喜悦，我要蒙神的奖赏。也因为这样子，在11月4号有一次爱家联盟的大游行，我想那一次我觉得是神在使用我做了一件大家都想不到的事情，就是因为在这件事情如果它没有发生的话，很可能执政党他们那边就会就是强行通过2度通过那个同婚法。就是因为这样子，是在11月4号的时候，有一次爱家联盟的大游行，让执政的人知道，这个社会上面，在这个国家里面有很多的传统价值、这个婚姻价值的人，他们持不同的意见，这件事情不可以一意孤行。然而，我们看到的结果是，去年公投，去年公投的结果，到现在，好像这个公投没有什么作用，对不对？当然，我不是在这边跟执政的人在做什么角力，不是，我只是说站在一个基督徒的立场。我们是基督徒，神说，耶稣说，我们是要做世上的光跟盐。灯点着了，不是放在斗底下，是放在灯台上面。城建在山上是不能隐藏的。
所以老实说，我也不打算隐藏我自己。我们要成为这个社会的影响，正面的影响，所以我愿意站出来，到处除了传神的福音，我愿意站出来，为神发光，做盐。感谢主，给我这样子的恩典。其实我何德何能？我没有什么，我就是一个瓦器。但是因为我这里面有宝贝，让我这瓦器显得尊贵。感谢主，我希望，如果今天还有在座的有人还没有信主的，你觉得你的生命没有盼望，不知道未来的方向，你在犹豫，你在彷徨，你要不要跟我一样来认识这位耶稣？今天在座的还有人还没有信靠主的，请举手。有没有？还有人还没有？还有这么多人没有信主啊！啊，你今天愿不愿意让主耶稣就来做你生命的导演？愿不愿意？你愿不愿意放下你生活的重担，把你生命的重担交给主耶稣？老实说，我从受洗成为一个基督徒到现在，我虽然我的物质生活并没有更好，但是我有了一个之前从来没有的真正的平安。那个平安是哪怕是我现在一无所有，我心里面还是有平安。为什么？因为我里面有耶稣，因为我知道他就是我的高台，我知道他就是我的靠山，他是我最大的后盾。我有了耶稣，一切我都不缺了，好不好？如果你不想再扛这么重的重担了，请你今天站出来。今天就是你生命的转捩点。什么事情我们都可以客气谦让，这一件事情，幸福不是靠我们自己去创造的，我们自己要去把握。当幸福来的时候，你要把握，好吗？亲爱的朋友，如果你还没有信主，你听了李天柱的见证，你也觉得这个生命好累、好烦、好苦，要不要给你自己一个机会，把这个重担放下来，勇敢地站起来，勇敢地站起来，朋友们，来，站起来，对，对，没什么好客气的，站出来，还有，来吧，欢迎您来到这里。什么都可以客气。对于自己幸福的事情，你客气你就倒霉。还有，朋友，主耶稣一直在等你，一直在等你。你不认识他没有关系，他认识你，他知道你的心情。站出来，站出来，把你从黑暗里面走出来，好不好？好，我们请大家起立，我们要来唱这首诗歌。我们这一辈子，我们经常会接受别人的祝福，也给别人祝福，但是有什么祝福是一生受用，永远不会过期的？就是认识耶稣。我们现在就用这首一生最美的祝福来回应神对我们的爱。在无数的黑夜里，我用星星画出你，你的恩典如晨星，让我真实的见到你。在我的歌声里，我用音符赞美你，你的美好是我今生颂扬的。这一生最美的
山深谷，他会伴我同行。我知道这是最美的祝福。我们从头来唱。在无数的黑夜里，我用星星画出你，你的恩典如晨星，让我真实的见到你。在我的歌声里，我用音符赞美你，你的美好是我今生颂扬的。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认识主耶稣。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稣。走在高山深谷，他会伴我同行。我知道这是最美的祝福。朋友们，我们生命当中，我们不知不觉的，很多人都已经演完了生命的上半场戏。这上半场戏，你觉得你满意吗？我们自导自演，跌跌撞撞，就像无头苍蝇一样。这个结果你喜欢吗？你会觉得很累吗？你会觉得很烦、很苦吗？如果你不想再让这样的事情继续下去的话，你不想让这个戏歹戏拖棚的话，赶快！我们生命当中有一个导演，就是我们的耶稣。把我们生命的主权交给他，交还给他，让他来为我们这一出戏来负责。你会觉得生命可以如此的轻省，生命可以不要那么累，生命可以这么精彩，只要你让耶稣来在你的生命当中来掌权，来为你导这一出生命的大戏，就会看到一个你自己喜欢，别人也高兴的人生。感谢主！如果你真的觉得你的戏演得还不错，但是没有人带领你，请你站出来，请你站出来。还有，圣灵跟我说，还有人在那犹豫，在不好意思。他知道，圣灵，求你在这个人的内心里面，你告诉他，主耶稣已经等他很久了，已经等他很久了，不要再犹豫了，不要再自我挣扎了，站出来吧，站出来。神拣选了我们，有他一定的理由。我们虽然现在并不明白，但是事后我们都知道，所有的苦难后面都有神的祝福。我们感谢主。你知道吗？我这13年的下半场，比我50年的上半场要精彩100倍。最重要的是，我知道我的人生的道路要到哪里去，我知道我来这个世上的意义和价值是什么。我不再只是一个吃喝拉撒睡、一个饱食终日的人。如果你不想做这样的人，赶快站出来，站出来，把你的心门打开来，让耶稣的光照进去。
好吗？我们欢迎还有哪一些愿意把自己生命当中的重担卸下的，都来到前面。我们鼓励你，可以来到我们来前面来，掌声鼓励我们特别要为他你。来祝福祷告。还有，好不好？我们再来唱这一首诗歌的时候，我们继续欢迎你来，我们再从头来，我们继续等候你，你还是可以往前来的。在无数的黑夜里，我用星星画出你，你的恩典如真心，让我真实的见到你。在我的歌声里，我用音符赞美你，你的美好使我今生颂扬你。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认识主耶稣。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稣。走在高山深谷，他会伴我同行。我知道这是最美的祝福。我们更深细的来唱来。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认识主耶稣。知道吗？你的呼气就是圣灵的感这动，一生这是一个最棒的机会。亲爱的姐妹，亲爱的弟兄，主耶稣正在呼叫你的名字，说：“我的女儿，勇敢地走到前面来，因为我早就认识你了。我的孩子，勇敢地到前面来。”哈利路亚。走在高山深谷，他会伴我同行。我知道这是最美的祝福。我们请这位来到前面的来站来一排在前面，好不好？牧师要特别为你们来主祷告，向着牧师，向着牧师，向着牧师，对，向着牧师。还有吗？还有人愿意还来要得及被蒙福的吗？如果愿意的话，你现在就勇敢站出来，今天走出来。就是你蒙福的日子。还有吗？还有，赶快！神一直在等我们，但是我们这样的感动，今天这样的感动，不是天天都有。抓着这样的感动，赶快来！神在等我，等我们，好吗？好，如果你真的有挚爱难行，但是你心里面又非常愿意的话，那你不能站出来，你就在原座位站在那边，心里面我们牧师念一句，你跟着念一句，好吗？好，如果你愿意的，你也可以把你的右手放在你的心窝里面，来领受这样一份神对天柱兄的祝福，今天也要成为你的祝福。我们在教会里面也有很多美好的见证，你都可以在这里享有，好不好？跟着牧师一句一句来念。亲爱的主耶稣，亲爱的主耶稣，我谢谢你，谢谢你，今天让我能够认识你。今天让我能够认识你。我知道你是爱我们的，我知道你是爱我的，你用爱创造这宇宙万物，你用爱创造了宇宙万物，也把爱注入到亲情里面。把爱注入到亲情里面。但是我们知道我们的爱是有限的，但我们知道我们的爱是有限的，你爱是无限的，你的爱是无限的，所以我愿意打开我的心门，所以我愿意打开我的心门，接受耶稣进入到我的生命，接受耶稣进入到我的生命，帮助我拯救我，帮助我拯救我，成为我一生的祝福。成为我一生的祝福。我接受你，我接受你，欢迎你到我的生命里面，欢
欢迎你到我的生命里面。我让出我的主权跟位置，我让出我的主权跟位置。求你掌权祝福我，求你掌权祝福我。我要把我生活当中的重担卸下来，我要把我生活当中的重担卸下来。我交托给你，我交托给你，你为我负责，你为我负责，让我的生命可以轻省。让我的生命可以从现在开始，从现在开始，我就是一个新造的人，我就是一个新造的人，有新的思维，有新的思维，有新的能力，有新的能力进入到我的生命，进入到我的生命。谢谢耶稣，谢谢耶稣，让我有一个新的开始，让我有一个新的开从始。这个时候开始，从这时候开始，更多的与你同行，更多的与你同行，祝福我的家庭，祝福我的家庭，祝福我个人，祝福我个人，也祝福我所做的一切事，也祝福我所做的一切的事是光明的，是光明的，是充满平安喜乐的，是充满平安喜乐的。谢谢耶稣，谢谢耶稣，奉耶稣基督的名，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阿门。好，我们要在唱这首诗歌的时候，我们前面有这些弟兄姐妹，要特别，他们有一个祷告的权柄，要特别为你们来祷告，好不好？就在这时候，我们在重复唱这首诗歌的时候，请我们服侍的同工来为这一些弟兄姐妹，特别为他们带来极大的祝福，一个一个为他们祷告。好，我们从头来唱这一首诗歌来。在无数的黑夜里，我用清晰如果在这个时刻，你的心里面被神的爱触摸着，你仍然可以出来。我们的弟兄姐妹，你看到你旁边的人，如果你不太认识他，也许他还没有受洗，你就可以鼓励他，推他一把，他就出来了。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认识主耶稣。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稣。走在高山深处，他会伴我同行。我知我们有穿背心的姐妹来到前面，有穿背心的姐妹来到前面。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好，来那个，就是能认识主耶稣。我先回到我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稣。走在高山深处，他会伴我同行。我知道这是最美的祝福。走在高山深处，他会伴我同行。我知道这是最美的祝福。好，今天既然你来到这里，有听到这么美好的见证，这耶稣可以改变我们的生命。如果你是基督徒了，但是你觉得你今天要蒙福，要更转化你的心思意念，要得神更大的祝福的话，你愿意的话，你也可以出来到这里，好不好？如果今天你有特别感动，要我们的同工、要牧师为你祝福祷告的，这时候你也可以出来，勇敢的出来，好不好？来，愿意的就出来，哈利路亚！阿门。还有一位，愿意的我们就可以为这些人出来，掌声。哈利路亚！还有吗？如果愿意的就可以来到前面来。不要再有一个会犹豫了，感动，要有一天的行动出来。不要犹豫了，神要改变你，只要不断的给你一个恩典，这是一个恩典的机会，好不好？我们特别要为这些人来祝福祷告，来念一下牧师，我们有同工特别为你们来祷告，有吗？还有吗？还有愿意今天要被蒙福的，要被祝福祷告的，就在今天早上，这是一个美好的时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
我今生颂扬你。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认识主耶稣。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稣。走在高山深谷，他会伴我同行。我知道这是最美的祝福。走在高山深谷，他会伴我同行。我知道这是最美的祝福。好哈，利路亚，好，哈利路亚。这时候我们要请这个这在前面的哈，才觉知来的，来面前来面向会众，我们要来照一张相片哦。哇，很棒的，我们跟李天柱我们先生还没有受一起来，洗的、哎决志的、还没有受洗的、决志的来照一个相。还没受洗的，还不是基督徒的啊，就在这时候来，没有我们要受洗的，我们照一张相。来这边来照一张 OK，相。好，好受不起就不用。 ，OK，好，就这样子喽。来，我们往这边一点，我们往这边。好好，我们来照一张相片哈。好，来，我们就眼看